歲月沉澱，收起情緒。我係子琳，今晚嘅藥方係歲月帶來最真實嘅成長，就係慢慢學會收起所有情緒。年少嘅時候，稍有委屈就想宣洩，遇到難事就中意抱怨，所有情緒都直接擺喺臉上。成年之後，經歷過風雨，沉澱過心性，慢慢將所有情緒撞喺心底，唔再隨意宣洩，亦唔再隨便抱怨。慢慢明白，抱怨冇實質用處，哭訴亦冇人能真正分擔。所有情緒最終都要自己消化，所有難關都要自己親自闖過。外表變得越來越平靜，內心卻越來越堅韌，獨自剛過所有低谷與難熬時刻。難道將所有情緒都收埋心底，就真嘅可以徹底釋懷，不再內耗？我係子琳，撞起情緒，靜心治癒，點個訂閱，願你從此百毒不侵。